我讲历史上面净土宗的初祖啊，慧远大师。历史上有两个慧远，一个叫做净慧远，一个叫做随慧远。大家记住啊，晋朝的慧远是净土宗的初祖，隋朝的慧远是思想大师，他是一个思想家。净慧远大师呢，他是依波州三昧经念佛的，他不是因阿弥陀经，那时候阿弥陀经还没翻译出来。他念佛呢，念到他要往生前七天的时候，他就把他的弟子都找来，他说七天以后我就要往生西方，阿弥陀佛来接应我。弟子说你怎么知道？他说阿弥陀现身来告诉我，叫我做好准备，这就叫预知时日。他说不只是这一次，我之前已经有三次见到阿弥陀佛来现身了，有三次阿弥陀佛现身，三次现身只是坚定我的信心。每一个人见佛的情形不一样，最后一次呢，佛就告诉他要他做好临终的准备，把后事交代一下，所以七天之后佛来迎接他。自己以前也在其他道场带，就是打佛七。我记得民国81年、82年，我在台中一个道场带着去打佛七，有个老菩萨呢，他坐在那边念佛，他就一直笑一直笑，我就在那边寻香嘛，我在寻香寻香，我看他笑，可是因为大家都在静静在那边静坐，我们在那边止静嘛，在那边止静，他在那边一直笑，我说是不是有问题啊？然后可是我又不好惊动他呢，因为大家都在静坐嘛。后来结束以后，我就把他叫到办公室去，我就说你刚刚笑什么？他说我看到佛来了，所以我就一直笑。那好像是佛期的第五天吧。好，我说好，下次你就见佛了你再给我讲。后来第二年又打佛期，他又来跟我说，他师父我又见佛了。我问他见什么，他说他有时候见那个佛很大很大，整个山边全部都是一尊大佛站在那个地方，就是直到半边身。说有时候天空很多很多佛，大大小小佛，我就知道那个佛不一样，每个人见的佛不一样。这是我第一次哈亲自听有居士说他们见佛的，不是打佛七的，平常念佛也可以见佛。有一次呢，我在彰化一个小道场也带居士念佛，人不多，大概十几二十个人打佛七。而有一个男众居士，大概50岁上下，我不是很清楚他的年龄。打佛七休息的时间，他就问我说：“我师父啊，他其实是讲他的经历的，他就是跟我谈一谈。他说他年轻的时候，大概30几岁的时候，他在台中莲社学念佛法门，他就很用功。那时候30几岁，有一天呢，他就看到佛现前了。我说那个佛长怎么样？他说，因为他在台中佛教莲社那个佛是一尊木头做的佛。”他们平常呢就是拜那尊佛，他说阿弥陀佛现前就像台中莲社那尊佛一样，木头制的那个阿弥陀佛。可是他马上起了一个念头以后，他说啊，我小孩还小，我还不能走。他又起这个念头，因为他刚结婚刚生小孩子嘛，他就有点害怕，你知道阿弥陀佛接着小孩没人照顾了，你知道吗？他一起这个念头，阿弥陀佛就不见了，你知道吗？他本来是在一种极静的定心禅定中间，极静的心中间见佛的，他一起这个念头就打妄想了，佛就没了，他之后再也没见到佛了。所以每个人的这种善跟福的因缘不一样。